世界各地独立册店真侪拢是真性价。澳洲就有册店是开伫咧百年的水塔内底。那日本东京的神保町遮卖公册甲卖二手册是真有名，有超过150间的册店，其中一间鸡仔册店佮开放民众来选册柜，家己来做头家。远远看过去无什么建筑物，只敢若一个圆塔形的建筑物在遐。无想到讲，行瓦棍入去内底甲伊看卖咧，真特别。澳洲的维多利亚州沃东遮最近开一间正特别的二手书店。这间书店开伫咧一个有100年历史的大水塔内面。It was just like a concrete shell, really. So we had to carpet it. My husband built a lot of the bookshelves, and then like painting. 所有的书架啊，拢沿着圆形的壁面牌，所在虽然无大，不过因为铺地毯，拢用柴的家具，互人一种细蒙细，不过正温馨的感觉。用八角形的条啊，也当裁珠。另外一间正特别的书店是伫日本东京书店一级建区神保町内面的鸡仔书店。一开始的想法是共享概念，不管谁人拢会当伫咧遮租一个书架啊，甲家己喜欢的书放在顶头分人看。开这间书店的是日本重要文学奖直木赏的得主金村祥吾，伊甲神保町一间倒去的书店接起来，2024年重新设计搁开。伊讲上主要是要互民众关心实体书店愈来愈少的情形。伫神保町这种一家一家的书店，唔那一间。一般的な本屋さんって売らなくちゃいけないものが必ず混じるんですよね。収益の源とされるどうしてもこれは売らなくちゃいけないっていう本が混じってるんですけど。うちには売らなくちゃいけない本っていうのは一冊もなくて、売りたい本だけが置いてある。誰かの強烈な熱意を持って愛を持っておすすめしたいって本だけが並んでいるという本屋さんなので。就敢若是伫咧实体世界内面的社群口做共款，每一个人拢会当做一个架啊，展示家己喜欢的书，吸引共兴趣的人。因为变化多、真深实，所以吸引真侪人来设实体书店。伫遮所有的书架拢是一个细细独立书店，头家有个人，有 IT 公司，甚至也有营造厂、甲小型出版社，大家拢想办法伫咧吸引人客。公司新闻网络每边晓。